每到腊八节啊，这手机上熟悉的音乐就会响起啊。这个腊八大过年啊，都有这样说法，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。不过腊八之后就是年啊，这个小孩小孩你别馋，腊八之后就是年啊。实际上，很多农村地区可能已经进入到过年的准备工作当中啊。那现在吃过腊八，也确实应该筹划一下过年的事儿啊。过年期间吃什么？当然今天吃今天的啊。我早上出去啊，小区门口物业还摆了腊八粥啊，我们也喝了啊物业提供的免费的腊八粥。这个时候呢，也想到很多寺院啊，也都是为一些穷人开放开粥啊，帮助别人。确实这么冷的天啊，有些人冻在街上啊，无法饱食。这个时候一碗热腾腾的腊八粥确实能帮助别人。而今天呢也是四九，所以腊八加四九这个日子过得真是非常的棒啊。我最喜欢的一个东西就是腊八醋啊，这个用腊蒜来泡醋啊，这个是一道美味啊。很多人吃不了蒜，但是吃腊八蒜却是一种享受。腊八醋喝起来啊，蘸饺子也是非常棒的。而全国各地呢，也有各种各样的腊八食品，有腊八面的，有腊八豆腐的啊，这个还有什么腊八豆子啊，还有其他的腊八这样那样的啊，各种的美食啊啊。当然，如果能把全国的这些腊八美食吃到的话，可能也要花几年的时间吧。